今天的话呢，我们接着继续再来看哦，有关那个人事考评系统的这个题目啊。那这个题目上个礼拜主要用到了，就是几个比较常用的函数啊。这几个函数呢，我想你工作上一定要会用，不然的话哦，你可能要除法炼钢花的时间会非常的多了哦。那事情永远就做不完，那当然理论上就是要不断加班的哦。所以其实有的时候在职场上面哦，效率当然是很重要的一件。如果你做得太慢，说真的，你事情永远没有做完的一天。所以现在很多时候哦，到底要怎么样可以把一件事情很快速完成，而且甚至哦可以，不用每次都用人工的方式完，因为用人工的话太花时间了哦。而且现在的话，当然有一个很大的，像台湾少子化的原因嘛，所以。每年的那个像那个年轻，就是说就业人口哈，以往的话可能每年毕业都有20万人哈，假设了哈，那今年的话好像只有10万人，也就是只有少掉一半的就业人口。那这样的话，当然哈，找你即便企业想要找人也找不到人，那找不到人怎么办呢？当然势必会想说，哎，那用什么方式哦可以解决人力不足的问题？尤其像日本也是一样，日本。更缺人，因为他们现在少子化更严重了哈，所以其实要用很多的方式，比如说像我们现在所学的，就是基本上哦，就是希望说能够提高效率，另外的话呢，可以减少人力了哈。那当然呢，相对的哦，就是说你做事情也不用花太多时间，上班也不用那么累，但前提就是你要知道说如何解决哈。这个像 Excel 里面的使用的问题啊，比如说像我们上礼拜提到的这一题，人事考评管理系统这一题，那其实主要是从编号里面，假设要知道单位是哪个单位的时候，那以往就是说你可能要先抓到108，再从108去查什么？查有个表格，那个表格的话就是单位，这个单位的表格就在这边哦。当然呢，以前是讲108，你可能要切到单位里面这个表格，然后看一下108是哪个单位，再把它的单位名称把它查回来到这边。哦，那当然呢，很浪费。每次如果就是用看的话，那你会花费量。所以呢，我们上个星期是用函数的方式哦，组合一个公式。那个公式主要有两个，第一个要抓108的话，那用 mid。好，那 mid 跟他讲哪个资料。的第几个字开始？第三个字开始，要几个字？要三个字。所以先把108先抓过来之后，再利用，如果你要查表格哦，OK，把108在那个表格里面哈，我如果要把这个中文名称把它抓回来的话，哎，特别注意哦，我们用一个函数叫 VLOOKUP，那这个 VLOOKUP 函数的话就是查询，查什么呢？哦，我把108给你，所以它会问四个问题。四个问题里面的话，第一个哦，我把108告诉你了，然后你去帮我把单位这个表格里面找了一下哦，总共里面有两栏，那我回来的这个资料是要在那个表格里面的第二栏，好，那比对方式的话呢，那要是完全一样的话就输入零，那就把资料查回来。所以上个星期哦，哎，主要用到 mid 跟 vl 函数哦，这两个其实非常的重要，一定要熟悉。当然除了你要会哦，你听得懂之外哦，恐怕还是要熟悉啦哦，最好是可以很快的看有什么方式，很快的把这个公式哦，快速的可以把它做出来。OK 哦，所以你们可以再把它复习一下了，因为我在想其中的测验哦，可能会采取那个哦上机考试哦。OK。所以你们可能要有点心理准备，就是哦，我会给你一个空白的档案，啊，然后呢，你就要把这个公式给填上去，好，然后填完之后的话呢，也要能够点两下，快速的把这些把它查完，好，那一样了，好像组别的部分呢，它组别应该是在 A，好，有没有 A？这个是 B 嘛，哈，那这个 A 和 B 这个位置是在第七个字，所以一样啊，先把它从这个用 mid 函数啊，去把 A 先找到。所以一样用 mid 函数找到第七个字，因为它第七个字要只有一个字嘛，哈，把这个 A 取过来，再用 vl 函数呢去查组别那个表格，那查过来之后就会查到它是哪一组的，OK 哈，所以哦，在工作上其实还蛮多类似像这样查询的一需求哈，尤其像这个 vlookup 函数了啊，这个函数用到的机会非常非常的多。哦，那这个 vl 函数呢，主要就是做查询
好，查询什么？其实就查询资料了，或者是资料库了哈。然后再来的话就是升等，升等的话在第一个字。不过呢，上个礼拜遇到一个状况，就是说哈，升等里面的这个部分它是一个数字，可是查回来的是一个文字。好，那我们用了两个方法，一个不外乎就是把这个一转成数字之后再比对，要不就是把这边改成文字，那就不需要再把它转换。那上个礼拜用了一个函数叫 value 了，应该还记得吧？好，那这个就是上个星期我们讲到的三个栏位哦，所以这个你们可能自己再把它完成。那云端白板上面其实也有这个参考的答案了，那今天的话就是把后面这边还有，所以这个一二三嘛，那后面这边有四个栏位。四五六七，所以今天大概就是把这个把它讲完。那首先的话就是考核，那考核其实啊，你可以看到考核在哪，考核就是这个啦，占60%。那意思就是说哈，这边三个成绩的平均，帮我把它怎么样放到这边来，哎，三个平均。那问题是这个平均成绩哈，它还蛮怪的，因为它91年、92年还总考评哈，它用的那个单位的不是数字，所以你必须要先把它转换成数字，转换成数字之后呢再平均。那怎么样转换成数字啊，其实也是一样啊，你会发现哦，它这边有一个表格，应该叫做在哪里，等级这边有没有，底下这边，然后它告诉你说如果是甲的话是85分， A 减也是85分，哎，那意思是说哦，我一样要查这个表格哦。那你可以看到这个表格哈，其实它已经帮你定义好名称了。那如果它没有定义好名称的话，你可以自己定义一下。这个表格它的名称就叫做什么？考绩等级。哎，考绩，同学哦，特别注意哦。如果是考绩等级，查一下，哎，查，帮我把85分查回来哈。然后另外这个范围这个哈 ，A 跟 B 这个哈，它叫考评，所以这边叫考绩是甲乙，哎，优甲乙。那考评的话呢是 A 加一直到 B 减，好，这个叫考什么？考评等级。那当然它已经帮你定义好一个表格的名称了，所以那个当然如果没有，你也可以自己把它定义啊。这个范围名称叫做什么？考评等级。好 ，OK， 哎，所以如果我今天要把它，刚刚有几个方法，如果要平均的话，哈，最直觉的就是把这三个成绩加在一起之后，那因为一定是先再除以三啦，那一定先把它加完之后哈，那首先要怎么加？当然第一个哦，我先把这个甲如何查出来它是几分？那查的话呢一样嘛，如果你想到查询的话，那就必须哈利用那个什么 VLOOKUP 函数，所以查阅与参照，找到这个 VLOOKUP 函数 ，OK 哈。然后接下来的话查什么哦？帮我查一下甲，他是几分？哎，查，所以你跟他讲说我要查甲是几分，那去哪边查？哦，这边第二个问题就是去，刚刚是考绩嘛，哈，所以 F3， 然后找到那个考绩等级这个表格，按确定，那你会发现后面会显示了哦，哎 ，U 是95分，甲是85分。有没有乙是七？哎，那没错，所以你就帮我把它的第二个东西就是85查回来。第二个的话呢，那就这边输入第几栏的意思啊？前面这个是第一栏，这是第二栏，好，有没有？然后就输入2就可以了。那比对方式要不要完全一样啊？要，那就输入0；不要的话就输入1就对了啦。OK 哈啊，其实这个 range lookup 我前面有解释啦，其实要不要帮你，如果找不到要不要帮你找接近的意思哦，啊零是不要找接近，就是我意思就是我就是要找到一模一样的东西啦。 OK， 好，那就是完成之后呢就是按确定就可以了。那你会发现哦，85分，可是只有差一个嘛，那第二个怎么办？哎，第二个哦，其实就是再把它后面再加个加号。那问题如果还要再查一次很浪费时间啦，那你可以，因为再查一次，其实你会发现哦，其实跟刚刚的公式哦，理论上只有一个地方不一样，哪个地方不一样？有没有？这边 F3 嘛，在 F3， 那其实它是换成是吧 ？G3 嘛，所以如果要做这个成绩出来的话，那其实只要把前面这个公式怎么样复制之后贴到后面，然后把 F3 改成 G3。
就表示查到这个储存格它到底是多少分了。所以哦，我就这样，把这个有没有这边到这边 ，Ctrl+C， 然后直接贴。当然，你如果说老师我要再做一次，可不可以啦？只是说我觉得你不如这样会比较快一点的，把它贴上有没有？那就查，那加起来应该是85加85几分？170，没错。那这个几分？哦，再加。那加的话呢，其实哈、会遇到一个问题，什么问题？它这个不是甲，也不是乙，它是 A 减。那 A 减的话呢，其实我如果再贴的话，公式当然我刚刚可以改了，变 H3 嘛，所以这边其实 H3。但是查询的表格哈、就不是烤漆。那不是烤漆的话，如果打勾一定是出错了，一定找不到。所以呢，就是把这个烤漆等级怎么样删掉。那我的习惯是哈、直接重新按了一个 F3。为什么？因为它不是烤漆啊，不，它不是，它不是烤漆，它是什么？它是烤瓶。所以呢，就改两个地方，一个是 H3， 一个是烤瓶嘛。哦，有没有？你用 F， 也就是把原来 delete 掉，有没有？然后换成这个烤瓶。那这样它就查得到了。烤瓶里面有一个 A 线，那 A 线里面的第二栏是85分，所以它帮你查回来。所以打勾的话，应该就是第三个字哦，加起来没错。那可是问题，我不是要总分啊，因为它全部加起来是总分，我是要平均哦。那平均怎么平均？但最简单的方式哦，就是你可以怎么，先把它外面再加一个大加个小刮弧，意思是什么？我先把它全部加起来之后，再除以3就可以了，这样就有平均的啦。OK 哈、，OK， 那把它打勾，就85分。啊，其他的话呢，你就可以点两下。就算完了，有没有啊？平均全部算完了。那底下一样啊，这个帮你查完之后再帮你平均。那因为它这个 A 应该是90分啊 ，OK 哈，所以是85加85再加90，平均就是86.7的啊。底下以此类推，有没有？这边都一样，所以很快的，我们考核成绩，就做出来了。好、这个是第一个成绩加第二个成绩加第三个，还、记得哦，先要加个刮弧，再除以3，不然的话呢，理论上跟数学基本原理一样，如果没有加一个刮弧、它会先做除，再做加 ，OK 哈、那这样做完之后，我们就完成这一个考核部分。那再来笔试啦，笔试就是这个成绩占30%，这个成绩占70%。所以你可以下个公式，这边公式就游标放在这边，加一个等号，等于什么呢？这个乘积，所以一般习惯是点它，点它之后再乘以 0.3， 这个乘积再乘以，所以点它一下，这个乘积，乘的话记得是星号，这个就乘，乘上 0.3， 30%嘛，那我们其实就打 0.3。或者你打30%也可以的，只是说一般习惯会把30%转成 0.3， 然后再加上什么呢？这个乘积乘上 0.7， 那就是它的笔试乘积的，打个勾 ，OK， 好，算完了。那算好一个之后呢，快速点两下，其他也都算完了。你可以看到分数就做出，但是最后合计的话呢，就是再把这两个合计起来，那就可以算出名次了，所以请各位先试着把今天加权分数先算一下好了哈。这个，把公司把它的这个三个成绩查出来除以3，然后再加上这个的话是这个成绩乘上 0.3， 加上这个成绩乘上 0.7， OK， 好，那请各位试一下哈。把画面先还给各位。那这个公式，如果你一下记不起来的话了，其实云端白板上面呢也有这个参考的这个答案，可以参考一下。